大家好，欢迎继续观看 GAP Angular Express 实现简易任务管理系统系列课程。那这节课呢，我们来到这一系列的第十讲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开始进行我们真正的这样一个前端的一个页面的一个设计。那么今天的主要内容呢，就是我们的一个登录和这个注册的两个的一个设计。那么来看一下这节课的一个主要内容。这节课主要内容呢，是把一个首页呢进行一个左右分栏，左边呢就是放一个动态的一个图片，然后右边呢就是放我们真正的一个登录或者是注册的这样一个界面。然后呢是要实现我们这样一个响应式的一个布局。第三个呢是用户信息的模拟，什么意思呢？由于现在我们还没有真正的一个后端的一个 API，那这个时候的话，我们就需要先把这样一个用户信息的这些使用，先给它模拟一个实体对象出来，这样子的话才能够进行我们的一个下一步。好，第四个呢是我们这个注册的一个切换，如何来实现这个注册功能的一个切换呢？第五个就是用户注册，当然我们这儿为了快捷一点，那我们的功能的实现的话都是比较简单的。好，我们就挨个看一下这几个内容应该怎么来用代码来实现。好，我们还是先打开我们这边。好，这个呢是我们上节课完成的这样一个结构，在这边已经其实我们看一下已经有这样一个大概的一个效果出来了。好，看一下。好，这个地方输入 CMD 就可以进入当前步骤的这个控制台。这个在 XP 下是没办法使用的。构建的话就是说我们写一次脚本，然后我们后面开发的时候都可以用它。第一次启动稍微要慢一点。好，跑起来了。这个呢，就是我们的一个真实的一个界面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就来实现我们的功能了。首先呢，是要进行我们的这个左右分栏。所以我们在这个地方定义了一个什么呢？定义了一个 login 这样一个页面。然后这里呢，就有一个 login 点 HTML，这里面呢就要进行我们的这样一个分栏的一个写法。在这里呢，我建议大家是可以这样去写，我们给它写一个最外层的这样一个容器，然后在容器里面来进行布局，这样是比较好的一个写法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在这样的一个写法里，我们就可以再把它进行 CS 就比较好，CS 就比较好控制。比如这里我新建一个样式文件，这有没有？这儿有。好，这个地方呢，其实我们就叫配置点 CSS。所以说这里其实我这里就是叫 login 这一块的一个 CSS。这个里面呢，就主要来是对我这一块的内容进行一个处理，所以我在这个里面。第一步就是写它，写出来长什么样呢？我们可以看得到，在这个页面情况下，我们这个是空的吗？不是，注意了，你看我们这个 login container 就在这个里面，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要在里面来进行一个处理了。首先是左右分栏。左右分栏应该怎么做呢？这个地方的话，我们可以考虑用漂浮的一个做法来实现。那这个时候的话，就是怎么做的呢？两个 div 让它并排，这样来实现一个左右的一个布局。当然，他们就我们可以给它指定一个 login。Right，两个部分，那么这两个部分的高度还有漂浮状态，这些可能都是一样的，所以呢，我们就需要在这里写
Long left, long right, float, left，还有高度。高度呢？这里我们给它写一个固定的一个高度。当然，为了看效果，我们可以把它这样子先打一个样式出来。当然，这个宽度我们可以把它设置成不一样的，所以呢，它这边就会有不同的一个宽度了。比如这边，我会把它的这个宽度设置为，因为我们这个屏幕呢是600多的，是，所以说，这个屏幕宽是1280的，所以我们可以给它设这么多。然后 right 的话，我们可以给它设小一点，比如说400。当然，设置成这样之后，我们还能怎么用呢？因为我们左边和右边有一个间距，所以呢，我们肯定要设一个 margin， 这个地方让它稍微隔开一点。好，这样看出来我们的一个效果是什么呢？注意了，这个地方有错了，什么错？哦，这个错我们没法去看。我们看这边的生成这个代码，看一下这边这个 JS 总是有这样一个错误，到底是它本身的一个问题，还是哪个地方有什么问题？还有我们的这个样式没有生效，什么原因呢？因为我们在构建里面，我们并没有去处理这样一个样式，所以说这个就是我们的一个构建方面的一个问题了。所以这我们应该怎么做呢？要改进一下我们这个构建。这里我们只是输出了，我们没有进行一个合并，所以它输出出来的一个结果就是在 dist 这个 css 目录有一个 login.css， 这样子的话是不太合理的。那这个时候我们要怎么做呢？这个时候我们就要在这个地方，因为我们要连接这样一个 CSS 文件，所以说呢，我们就需要安装我们的 Concat 这样一个库。还记得我们在说构建的时候，我们就说了，构建的这个脚本的话，它会根据我们的代码结构的一个变化而进行一个变化，所以这个地方就是我们这个地方要遇到的一个变化的一个处理。然后我们再来回顾一下构建一个东西。好，在这里之后，我们就只需要把这个 mini CSS 这个里面的，好，先把它CSS 进行压缩，压缩之后我们要怎么做呢？我们要给它 pipe 到谁哪儿去呢？ pipe 到 concat 里面去，让它执行一个什么呢？让它生成一个 app.css， 然后呢给它一个参数，就是说我们每个文 CSS 文件之间有什么分隔，所以说我们这儿用换行符来分隔之后再给它输出到 dist 目录下。那这样子的话有一个什么效果，我们可以看一看。好，看一下，这样的话我们在这个 dist 里面就能够找到这样一个 app.css 了，所以呢它就能够输出到我们指定的这个地方去。实际上我们这儿应该给它改一下，应该输出到我们什么呢？ dist assets 里面的一个 CSS 目录下。这样子的话我们就可以通过在这里面去进行一个找到它资源，然后呢我们就可以在这儿进行一个引入了。注意了，引入 CSS 我们是在这里进行引入，所以呢我们 link style sheet， 然后呢 href assets
CSS APP 点 CSS。好，那么这样的话就算是成功引入了。由于我们改变了文件的路径，所以说我们重新跑一次。好，看一下，现在我们这个大概的一个效果是不是就出来了？这样出来之后，我们是不是还要做什么事情呢？我们对中间的这个区域是不是应该把它居中？居中我们应该怎么去做呢？考虑一下，居中的话，我们可以对容器进行一个处理，比如说我们设置它的宽度。其实我们要做响应式的话，我们的宽度最好是用百分比。所以这个地方的百分比，我们最好是用百分之一个百分之比一个百分比。然后呢，我们可以设它的一个 margin，上下左右随机。然后的话，当然这边我们也可以分了。这个高度我们就不说，我们这个宽度的话，我们可以六和四就是3:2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直接60%。20%这样一个宽度，那这个样子的结果看出来是什么样子的呢？看一下，是这个样子的。我们可以看它的这样一个结构，我们的这个 DLV 是80%，然后这边呢是60%，这边呢是20%，整个一下就成了这样一个效果。当然，我们觉得这个效果合适吗？因为它并没有左右的进行一个居中。这里的话，我们也就可以进行一个处理了。我们可以让它的偏的这样一个幅度，一个是往左，一个是往右，就可以进行分隔。当然，最好的方式的话，并不是这样去做。我们最好的一个做法是什么呢？我们最好的做法是让使用 flex 布局。怎么做呢？我们可以在这个让它使用 flex，然后这边的话，我们就可以设置它的这样一个值。比如说它的，flex 等于多少呢？既然我们要让它进行一个分百分比的这种分法去分的话，我们可以怎么去分？我们可以想办法把整个分为20份。20份的话，我们前面可以给它分一个12份。剩下的话就还有8份，然后我们就可以用二和六这样一个做法，那么这个地方就可以用六。为了实现中间有一个空隙的话，我们还可以在这里用一个占位符。当然，这里就是二，那么我们可以同时都缩小一下，那就变成了多少呢？这样的一个比例，我们看它的一个效果是什么？看一下，现在效果是不是就比较正常了？这边3份，这边1份，这边6份，然后整个就把整个页面就给占满了。当然，我们缩小的时候也是一样的。好，这个呢是我们的这个 flex 布局这样一种用法。当然，这个用法实际上是有兼容性问题的。那这呢，我们就暂时没有去考虑。
这个时候我们还需要做什么呢？还需要让它稍微的往下靠一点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在这个地方去设置一个就好了。稍微靠下，我们可以设置 margin top，稍微给它有一个像素。OK，这样子的话，在我们这个分辨率下就好，就是比较 OK 的了。那现在我们就需要做什么呢？完善右边这一块区域的一个功能，也就是我们的 Logon Write 这一块功能。这里面我们要做什么呢？我们要去实现一个登录的一个 UI。那这我们用什么做呢？我们可以用 file set。好，这里可以写个标题叫登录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在里面可以去真正我们的一个内容了。这个里面的话，首先肯定是一个 label，我们这儿直接用账户。进入您的账户，然后呢是什么呢？密码。OK，这样子一个效果之后，看起来是什么样子的？好，注意看这个地方出问题了。当我们遇到中文的时候，它是乱码，那这个时候是什么一个情况呢？我们这儿也指定的这个 char set 是 UTF-8 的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很有可能就是我们文件的一个编码的一个问题了。我们可以看一下这边的一个文件编码是什么样，是什么编码。这里呢，我们要用这个记事本打开一下，就比较好看它的一个编码。看一下，它是这样一个编码，我们要改成 Unicode。好，这样我们的一个界面不就是不是就已经出来了？当然，现在并不是很好看。我们先把它整个的一个布局出来之后，我们再来调整它的一个 UI。好，这个是两块，当然第三个呢，就是我们的第三行有一个，应该是 checkbox。当然，它也是 import checkbox。当然，我们可以把它放在 label 里面。记住我。这个地方除了记住我，我们还需要有什么东西呢？哦，暂时不需要了，在这里。好，这里我们就需要一个按钮，叫什么呢？登录。现在的效果是什么样子的？就是这样一个效果了，已经有一个登录了。那除了登录，我们这边还需要有什么东西呢？我们可以放个 A 标签，还没有账户注册。
这个地方我们实际上应该是用 span 标签来放，为什么呢？我们不是让它所有值都可以点，我们其实只想的是让它的可点的就是注册这两个字，所以说呢，我们要在这里把它提取出来。看，大概效果就是这样子的。现在我们就应该来把它进行一个优化了。对于样式的一个调整，我们这儿还是往后靠一下，我们再把这样的一个功能给实现。当我们点击登录的时候，它就会进入到我们的一个登录的一个 UI 上去。当我们点击注册的时候，它就会切换到我们这个 Register 这样一个页面去。所以这个时候的话，我们应该怎么做呢？这个地方我们就直接 Register。既然有 Register 这样一个路由，所以说呢，我们就需要在 index 这个里面进行一个什么配置。当我们遇到 register 的时候，我们要做什么？我们要指定一个 template URL。然后这个地方我们就这样去写。那这个说明我们这个 APP 里面除了 login 这个文件夹，还有一个 register 这样一个文件夹。当然，既然我们要规则，所以说我们把这个也让它规整一下。所以这个文件呢，我们可以修改为 index。好，刚刚这个快修改的话是 CTRL 加 F6 就可以进入它的 rename 这样一个东西。怎么去看呢？我们可以点右键，然后呢选择到我们的这个 rename。它就有提示快捷键了。好，接着来。当然，我们这两边的页面，我们可以先给它复制一份出来，因为可以让它去改，这个地方改成注册。这个 login container 我们这儿也应该也会有一份儿，所以这个地方呢，我还是先复制过来，然后改一个名字，看一下。好，这样子我们再来，当我们点击注册的时候，注意了。这个时候，他说是找不到这样一个 register 的，为什么呢？注意看，当我们点到我们的这个 login 的时候，它的结构是这个样子的，是井号。所以这个地方，我们也是不是需要用井号？到 login 去。那如果我们改成这样，那你觉得有效吗？刷一下，点过去，注意看也是没有。等一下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并没有进行一个更新。好，这个时候有时候会那个停滞。检视，所以说我们这儿添加一次。哎，我们这个注册，哦，我知道了。注意看，我们这边改的这个地方是改的是什么？是 register 这个地方。我们实际上应该改的应该是什么呢？应该是我们这个 login 里面这个 index。这个改成 index 之后，就有这样一个问题，可能是不是太那么容易去确认。好，看一下，这样子它是说找不到的，也是会出错。那实际上，如果当我们改成这个情况，改成井号开头的话，看一下，
他已经跳到我们这个注册新账户这儿来了。那这个时候，我们就需要怎么办呢？在 log 里面我们是没有账户，那么在这个 register 里面就应该是已有账户登录。当然，这个登录的话，我们就应该跳转到我们的这样一个 login 界面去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是不是就把我们这整个的一个联动给注册好了？给看一下，是吧？另外，再来看一下，我们这个页面，这个里面是不是两个页面是不是比较有相似性？只是右边这一块代码在进行一个变化。那这个时候我们有没有办法来处理呢？很明显，我们这儿是有办法来处理的。这个时候我们就会提取一些公共的一个页面出来。在这里呢，我暂时先不做这个事情。好，我们先来把 Angular 这个数据给做一下绑定。我们这儿既然有 Log Container 了，首先我们肯定会有一个什么东西呢？Scope 点 User Entity，它是一个对象，有些什么属性呢？Username 空的，Password 空的。还有什么呢？Remember me false。这个呢是我们在登录的时候有这样一个初始的一个值。那这个我们要用的话，我们就需要做绑定。绑定的时候，我们就应该在这里来做绑定，叫什么呢？Username。Password，当然，既然是 password，我们这个也不能用我们的 text，能进 model。Remember me，OK。然后这边的话，我们有一个登录按钮，既然是按钮，那我们肯定会有事件，ng click，就是说。do login 登录，好，那我们这个地方就肯定要访问。登录时我们要做什么事情呢？我们就会把这个带的代码给提交到后台去。当然，我这里的话就简单一点，我们只需要打出来看一下就好了。好，那整个的一个就跑起来了。再看一下，当我们输入值的时候，点击登录。注意看，这个时候我们点击登录，它没有任何的一个变化，是我们原来的一个内容。为什么呢？看一下，我们这个 username 和 password 都是没有绑定上去的。原因在哪？原因在我们这个是 user entry，哦不，user entity，然后下面的这样一个属性，所以我们这儿绑的时候的话，就全部要用这种方式去绑定。好，这个呢是需要注意的。还有另外一个问题啊，就是说这个记住我这个东西，它和我们的这个服务器是没有任何关联的，所以呢。它也不属于这个 user 的这样一个实体，所以我们可以把它单独提出来，放在外层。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应该是 scope 点 remember me 等于 false，然后这个地方进行一个去掉，用户信息是否记住我，然后呢一个操作，那就是我们的这样一个登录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再来。现在我们就已经能够接收到我们的一个值了，然后再把这个值提交到 API 上，那么就可以有这样一个结果了。
当我们点记住我的时候，当然是另外一个处理了。好，这个呢就是我们的登录。那我们进入注册的这个页面，看一下 register control 找不到，为什么呢？这个呢是由于我们的这样一个 register 这个 controller 是没有被引入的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在这边我们只引入了 login controller，所以呢，同样我们也要引入我们的 register controller。好，那这个时候的话，我们就可以找得到了。看一下，找得到了。我们再来改一下 register 这个 UI。这里同样是我们的这个账户，然后是密码，然后当然这个时候就没有确认密码这个东西了，就已经直接是什么呢？直接是就没有记住我这个东西，就直接是确认密码。OK，对于昵称这些东西，我们这儿就不再去详细的去搞这么复杂了。这里就一个注册按钮，账户密码确认密码注册。然后呢，我们就是有一些 ng model。当然，这个地方和我们上面的没有什么不同，都是类似的，所以我们可以先直接完全复制过来。当然，这个地方我们的这个实体就不太一样了，应该还有一个什么呢？叫 password to，因为我们有一个重复密码，所以呢这里有两个，是否记住我也是不需要的。这里的话就不是 do login 了，应该是 do register。所以说呢，这个地方注册 ng model 等于 do register，然后这边整个我们再来跑一跑。当我们点击登录的时候，就直接登录；当我们点击注册的时候，切换到我们的这个注册的一个页面，输入账户密码，确认密码，然后点击注册，就会给我们添加一个新的一个账号出来。点击注册，注意看一下这边，do register。哦，注意看这个地方我们写错了，它不是 ng model，是 ng click。当然，我们看这边确认没有，没错。OK，注册一二，看一下，现在我们就拿到实体了。这个呢，就是最简单的一个登录的和注册的一个布局。当然，这个样式的一个优化，还有整个的一个调整。我们可能留到下节课再说。那这节课的内容的话，就先到这里，我们下节课再见。